老师，你听我说说，大师，能不能帮我算一下？我朋友他马上要出国了，能不能请你帮我给他算一下？啊，这傻子的朋友不会跟他一样没脑子吧？我是没问题，但两宅，可不可以不要插队啊？嗯，哦，我，哦，是我，嗨，大家都认识吗？那个，让我们先算一下。你是明星也不能插队啊。好了好了，不给他面子，给我个面子好不好？今天我是这儿的主人，派对主人就可以随便插队了。我来这儿也是给你面子了。浩子，你认识他吗？不是特别熟。那你凶什么？我叫你来了吗？啊！别闹了。喂，喂，你到底在哪儿呢？你呢？记者会。又是记者会？什么时候？已经结束了。结束了？那你怎么现在才跟我说？那你干嘛不等到告别式的时候再跟我说？我跟你说干嘛呀？咱们这样就对了，不多做解释才有神秘感。哎，你本来就掉粉了，但你打这一架真是神来之笔。你知道你缺席记者会的事儿已经占据热搜榜第一名10个小时了吗？你猜今天来了多少记者？都说想起了你刚出道时演的那个二傻子英雄呢。哎，你回来时我安排你上个杂志啊，拍一组就那种的照片，有点忧郁，还有点 sexy。保你这个月风头无量。你说哪次打架？就那个执行制片人呢。你说你也是，执行制片人也是人啊，怎么说动手就动手啊？行了，不用你管了。我给你找了个证人，就说是见义勇为，你就别出来解释了，说多错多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怎么又有两个警察上门了？你又干什么了？我好了，我不跟你说了啊。怎么办啊？咱们先把他抬到屋里，然后去报警。哎，你不是拖啊？你把他脚抬高一点了，很重哎！哇塞，这么重啊！站那儿，原地冰封。神经病啊你！你干嘛？你要干嘛？我把人拖进去啊，难道我帮你拖地啊？为什么一定要拖进那里面啊？我刚在里面看过了，那里面是一个风水宝地，我又看到风筒，又看到水，我们把人扔到里面去，可以保佑我们早点破案。我觉得还是不要拖进里面了，就在这绑就好了，我帮你找绳子去。这你说的啊，到时候绑不好你不要怪我啊。好了。哎，你会不会觉得这样子有点不好意思，有点恶心？调整一下啊。哦。哎，走吧。哟，怎么都扔到地下了？这乱七八糟的。哎。嗯，这味道还挺好的。哎呀，别掉了！
到，这种自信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很酷啊？我一直都很酷。请问你为什么要打架呢？听说打架前你还在首富正奇的派对上闹事，有这回事吗？是啊，是有这回事吗？听说你和首富儿子战王浩同时看上了一个女孩子，这是真的吗？对。听说这个女孩子叫张云。你瞎编什么？别看云云是个女的，你都什么都往她身上编，谁不知道云云是我朋友啊？啊？云云出事了，你现在最好不要提她，而且你还要拍摄公益广告呢，保持良好形象。她出事了怎么样？出事了她也是我朋友，兄弟嘛。那你为什么不说我现在看上你，然后我跟她打架？要不然现在我跟她打架啊？